穿嘛哇，挖地是拿成猪事情不是嘛？那得太硬啊！上次我们把锄头都挖断了。那你不买我不是嘛？人家挖不断，你挖又挖断了。钱没得？来给我去街上买个洗衣管，我钓鱼去啊。没得啦，轮到交学费啊。遥望着宁静的夜空，你只相住的星球。妈妈，我拿这个土豆去跟你去上课吗？在勾勒着温柔。那个妈妈回来煮好吃的给你吃。等到你就晓得了，走。我已默默哀愁。如果我是说，如果我想牵你的手，然后带你远走。如果我不对真的就是我，想带你飞。别哭，前面一定有路，仿佛幸福在不远处。你心里有我，你身边是我。这样，他们还没回家哈。我们就如歌。走了，回家了。遥望着宁静我还得钓到鱼没有？好的，你干了不来，我叫了去是吧？那现在回来，赶快吃饭。斑斓的银河，饭之后喊我翅膀上乘坐，萦绕成了一首歌。如果我是说，如果我刹那是永恒，有你才算完整。如果我不对，真的就是我，想带你飞。别哭，前面一定有路，仿佛幸福在不远处。你心里有我，你身边是我，你要如何？我们来就看啊，他钱我没有，鱼竿都上没得，想买那多龙虾尾就有了。别哭，给我你的痛苦，仿佛幸福在不远处。是什么龙虾好吃，下午多买点来吃哈。结果你女人要多吃点蔬菜对身体好，吃下多龙虾这样子嘛。好，妈妈，妈妈，吃这个吃吃吃吃。妈妈，关键那个咦，还真等不了喂！现在这山高粱，我们拿来炒好吃就行了。好，谢谢妈妈。